论瞎说话的艺术，还是得要看这届的网友。刷到有人拍到恒力总裁半夜回总部的视频，博主说总裁大半夜坐私人直升机回公司是来拿上百万的合同的吗？评论区不是的，他是拼好饭地址填错了，回来拿外卖的，应该是忘记打下班卡了吧？毕竟漏打了，这个月就没有全勤了。不是的，是总裁发现大楼晚上灯没有关，飞回来关灯的。毕竟办公室忘关灯，浪费电费是要罚钱的。是他办公室的发财树忘浇水了吧？所以特地回来浇水，怕别人给他浇死了。100万合同吗？大胆点，恒力1年8700个小目标，都快破万了，怪不得老板总是在公司神出鬼没呢，原来他天天在空降。